这边呢、啊，看这边，看这边出来。哦，吸烟的好多。哇，都是吸烟的哦。都吸烟的哦。那很危险。莫婷，你在吃什么？这边可以玩大的滑，这边很大。就去关西，去纪念中心。他是后面的车厢的旁边看到的。他说你非常幸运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一般的贼偷了东西直接窗外就丢了。像你这种。再这一圈是仍然有29.9秒，你这样快去跑。